为什么明明全民都在谈控烟、谈戒烟，但手卷烟却突然火了？而且不是小众玩家自嗨，是越来越多原本抽成品烟的人开始入坑。很多人开始学习海淘草商们，也是把价格炒上了天，一度导致各大网站断货，甚至网上的18650电池盒也因为尺寸和密封性适配手卷而涨价。其实老烟民竞相入坑手卷圈，不是为了复古情怀，也不是装腔作势，更不是抽得更健康这种自欺欺人的说法。它的走红本质上是一场被现实推着走的选择，是控制感、参与感、审美和反叛心理共同挤压出来的结果。先说最现实的原因，钱。成品烟这几年悄无声息的涨价，几乎无人不知，市面上再也看不到2-3块钱的烟，最便宜也已经超过10块钱，而且似乎涨的都是中低端香烟。关键点是成品烟的涨价是没有商量余地的，你只能选择接受。手卷烟不一样，烟丝、烟纸、滤嘴都是分开的，你用什么档次的草和耗材，每支卷多少丝，完全由自己决定。同样一个老烟民用手卷的方式，月成本普遍能压到成品烟的1半左右，甚至更少。所以这个结果首先是大量玩家算过账，对比过用钱包投票得出的结论。你不是在省钱炫技，你是在被生活教育之后开始自己找出路。如果只是因为便宜，手卷烟不可能火到现在这个程度。真正让人上头的是那种久违的掌控感。成品烟是工业化极致的产物，你点火吸入结束，全程没有任何参与感，像是在重复一个被设计好的动作。手卷烟恰恰相反，从选烟丝开始你就已经参与进来了，切丝、粗细、适度、香型、混配比例全是变量。你不是在抽一支烟，你是在做一支烟。对很多成年人来说，这种掌控感本身就很有吸引力，因为现实生活里能完全由你掌控的事情真的不多。再往深一点说，手卷烟满足的是一种被压抑已久的慢感。成品烟是快消费逻辑的典型代表，快点燃、快抽完、快补一根。手卷烟逼着你慢下来，你要摊烟丝、卷纸、捏紧、修整，任何一个动作敷衍了成品都会直接体现出来。这个过程本身就像一种低配但真实的仪式感，在高度碎片化、情绪化的时代反而显得奢侈。你不是在追求优雅，而是在找一个让大脑降速的借口。很多人说手卷烟味道更好，其实这句话要拆开来看，不是更好，而是更真实。成品烟为了稳定性会加入大量调香和工艺，保证你无论在哪儿买的哪一批次，抽到的感觉都差不多。手卷烟没有这种工业滤镜，烟草本身的缺点和优点都会被放大。好的烟丝很香，差的烟丝很直白。也正因为这种不稳定，反而让人觉得它有个性。你不是在消费一个被标准化的味道，而是在接受植物原料本身的性格。再说一个很少被明说但极其重要的原因，身份和态度的转变。现在抽手卷烟的人已经不再是过去的小圈子，它更像一种态度表达。我知道这东西不健康，但我拒绝被圈养。很多年轻人，尤其是对品牌神话免疫的人，对这种去中心化的消费方式有天然好感。从审美层面看，手卷烟本身就具备传播属性，烟丝的颜色、烟纸的质感、卷好的形态，都比成品烟更可视化。在一个视觉先行的时代，这种东西天然更容易被注意到，不需要炫耀，它就有自己的存在感。这也是为什么你会在社交平台上频繁看到手卷烟相关内容。这不是刻意营销，而是形式本身就适合被记录。还有一个很多人忽略的点，可控的减量幻觉。这里不是说手卷烟更健康，在行为层面上，手卷烟确实会让一部分人抽得更少。原因很简单，成品烟是拿来急抽，而手卷烟每一支都附加了时间成本和心理成本，让人不自觉地降低频率。不是你突然自律了，而是流程替你挡了一部分冲动。这也是为什么不少人开始手卷后，单日消耗量会下降。对比到这里，你会发现手卷烟的走红并不是偶然，它几乎踩中了当下成年人的所有情绪痛点。钱被挤压，选择权被剥夺，生活节奏过快，审美疲劳，对工业标准的不信任。成品烟的问题不是不好，而是太顺了，让人感觉自己像是流水线上的一件物品。手卷烟则刚好相反，它不完美、不稳定，甚至有点麻烦，但它把一部分主动权还给了你自己。